各位观众们，今天是未来最值得抽的 A 车 Top 5系列的第三集。那么今天这一集呢，要来跟大家介绍的这台，我自己个人认为是到游戏挂掉的时候，都还是强势主流 A 车的这台双生战神。在这呢，基本上已经囊括了所有空喷、落地喷的地图，只要能飞起来，这台车都是最强的。那可以看一下，它是属于一台喷射动力极强的 A 车，然后这个小喷时间直接加 0.12 秒，然后还有小喷动力提升7%之后呢 ，CWB 后首个小喷可以再提高额外速度，可以叠加到320多的一个速度。然后这台车的建议改装呢，是改一个右中左座，这个是中。然后最后两个呢是左提升小喷时间跟动力，然后接着呢我们就简单来测试一下这台车的一个基本数值。先看一下它的基础双喷是 249.9， 非常的快，然后 WCW 是 289.9， 然后 CWW 是 308.9， 然后看一下它的 WCW 313.7，然后再呢，还要再多测试一个是 CWWW 是 321.9， 然后 WCWWW 326.8，这个测试起来也是比较心累的，就是有点多。可以看到它速度非常的快，有 326.8， 然后看一下它的小喷时间，这个小喷时间呢是在平地里面最长的一个小喷时间了。好，再看一下它的转向，转向的话呢就中等，中规中矩，但也够用，因为毕竟它是跑一个转向图，然后是手感很好的一台车。那它擅长赛道非常非常多，有飞越神州、繁花巴比伦、熔炼车间、北海渔场、固原归罪、英伦古堡、夜明沙都、洛杉矶、龙门新村、广寒仙境、十字沙、奇米法人西，还有这个一号公路、人鱼岛探险、西湖，以及这个月光之城。哇，好久没有跑这个月光之城了。那讲到月光之城呢，这个城堡就让我想到最近有个游戏非常有趣，没错，那就是喧闹的城堡。在这个游戏中，不管是吃鸡，还是格斗模式，甚至是打僵尸，这些模式通通都没有，但是你可以在游戏中成为一个真正的中世纪城堡君主。在这里你可以透过挑眉建立庞大的后宫，可是可能会比较辛苦一点。除此之外，你能够扩张你的城堡，利用刚才努力生产的部队攻击其他堡垒，击败他们的军队并夺走资源，来升级你自己的城堡。在城堡中你还能够建立各式各样的建筑并提升等级，以及培养各种阶级的角色，例如斗士、厨师、财务官。除此之外，还能够将斗士随着更改装备变成战士、法师或者是弓箭手，带领他们与兽人、巨人、骷髅和巨龙作战，并击败恶魔深渊领主。现在就立刻下载《喧闹的城堡》开始玩吧！游戏角色是不是看起来相当有趣又可爱呢？现在登录输入自己的昵称，就送3500枚金币加上250颗钻石。有兴趣的观众都可以在影片下方资讯栏找到下载连结，赶快来《喧闹的城堡》建造属于自己的王国与部队吧！那么接着呢，就回到我们的月光之城双生战神的这个强势赛道。那刚那一段呢，也是蛮有新意的，希望大家会喜欢。这也是很久没有来一段防不胜防了。这是一个段位，打气，WW。小喷。2、3，CWW， 这里呢要点一下刹车，不然会太快。CWW， 小喷。这里一个甩尾断鸟，踩下去，CWW， 1、2，CWW， 一样要记得点刹车，刹车，小喷。小喷，小喷，小喷 ，TWW，
但是这个车呢就是这么的英巴，连续图呢基本上全部都被这台车给吃掉了。哦，这次我们没有超过苍月无痕。接着呢，我们就用这台车来去跑一下800多分的排位实战。那其实基本上呢，这个车包含11层或者是反11层这种类型的图，其实都还是能跑的。主要原因呢，是因为它的动力呢，其实就是 T1 车的一个动力，不只是有最大速度而已，而且小分时间长的话，其实对于平地的氮气延续也是做得到的。只是有些人就觉得它延续图强，所以就忽略它其实平地图也很厉害的这件事情。好，这样是1号公路 ，WCW， 这也被撞开了。1、2、3，这个小朋友早点点，因为小分时间可能有点太长。延续，延续，弹射，弹气。那我们这里直接 CWWW 小分延续，好气，我这里都会直接享有 CWW 的最大速度。我们来飞一下，1、2、3，不会，小分车身 CWW。可以 ，nice。这个车呢就是如此的霸道，可是有一个问题呢，是因为它 CWW 的之后的它那个舌头之后会打结，不是，是它的那个速度会有点快，到320多，如果你后追的话会有330多，就会有点偏快，比较难控制一点。但其实这个车如果你能够适应起来的话，它是一台非常非常强、非常非常推荐大家凑的一车。好了，看一下这个起步。分，这里 CWWW， 3、4、5、6、7，小分，1、2、3、4，哎，飞太高了，小问题，小问题，有续到应该要再快一点 ，CWW， 继续。但是你这个车呢，其实我自己觉得有点就是破坏平衡啊，尤其是在未来一两年，我觉得腾讯想要再出一台比这个车子更强的车是偏难的，除非那个车可以叠加4个小喷，不过那车应该就跟火箭一样喷出去了。因为当初我就觉得这个车出来的时候就有点破坏游戏平衡了，就是3个小喷叠加起来的时候，其实一般的基本玩家想要控住那个车速是偏难的，但是习惯之后呢有好很多。超过了，我们超过苍月无痕了。接着我们就来跑一场飞跃神州。这个图呢，我自己个人认为是双生的王图，那个延续点特别疗愈。CWW CWW CWW
太高了。哎呀，撞到了，尴尬。小问题，小问题。这个可以，大家看前面就好，后面那两个当做这个我在玩撞球，两颗星。这个呢就可以感受到在车在延续方面的一个实力，毋庸置疑，速度快到不行。那么今天这一集呢，就是未来最值得抽的 A 车 Top 5系列的第三集，之后呢也会持续更新这个系列。那么今天影片就结束喽。如果你觉得影片不错，可以帮我点个订阅、喜欢，同时打开小铃铛。有任何想法都欢迎在底下留言告诉我。想知道生活动态，可以到 APP 去点赞。我们就下部影片见，拜拜。